在这里，很多人都是做豆腐的高手，豆腐的做法也多种多样。霉豆腐切块，煎至两面金黄，与红烧肉搭配。霉豆腐吸饱了红烧肉的汁水，下饭又开胃。而谢大哥要做的豆身，前面的制作工艺和传统的豆腐制作大致相同，不同的是在压榨豆腐时需要压得更紧实。随后再将压好的豆腐切成长条，不过如此紧实的豆腐条该怎样处理才能做成可以吸汤的豆身呢？咱们这个豆条都已经切好了，对对，现在是不是准备油炸一下？是，油炸这个豆腐，先把油烧成八成的，放下去慢慢的炸。它这炸到什么程度算可以啊？炸到浮起来，捞一下，颠一下勺，还有那个砰砰砰那个响声，基本上就差不多了。谢大哥说，要想将豆腐条变成可以吸汤汁的豆身，还需要一项特别的技巧，就是要在热油锅中泼冷水。这又是什么神奇操作？咱们这个油锅里面加水是什么原理呢？因为那个油温一直在往上升嘛，加水就是要降温，就是让那个油温始终保存在八成油温里，就控温呗。控温。热油锅里加冷水，听着吓人，但其实诀窍就是泼冷水时，冷水淋在豆腐条表面，也就不会出现热油迸溅的危险场面。而加入凉水后，不仅可以让热油一直保持合适的温度，同时豆腐条表面急速的温度变化也会让其内部产生更丰富的孔洞。经历三分钟的油炸，豆腐条慢慢变形，逐渐膨胀。用手一掰，呈现出蜂窝状的结构，而这种结构也让它在与汤菜搭配时可以吸入大量的汤汁。在永新，这种油炸的豆腐是过去艰苦年代中老百姓滋补身体的珍贵食材，当地人便取名为豆身。